Hello，各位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美股财经，今天继续来跟大家进行盘前分析。让我们看到昨天晚上美股在这个位置继续延续向上的进攻走势，三大股指呢都是收阳线，纳指呢是再创盘中的这样一个新高，整体走势是非常强劲的。它的走势跟我们在直播间给大家进行分析策略基本上一致。这个位置短线上在2小时级别的向上的反弹。只不过它的这样一个向上反弹的力度比预期呢稍微要强势一点。那为什么纳指在这个位置出现了比较强势的向上进攻？那原因是在于昨天晚上表现比较好的是英伟达、博通、科尔维等相关的人工智能、芯片等这些半导体的这些行业，相对来讲呢表现的是比较强势。所以说，英伟达它的权重是比较大的，就带动了纳指、标普等这些。大盘出现了向上的这样一个反弹，那么很多人可能这个时候会问，那前面不是说这个川普的贸易战，然后对市场的影响是比较大的吗？而不是他的这个大美法案是对于市场来讲是不是影响非常大的？为什么这个位置出现了这样的反弹？那这个跟市场的短期的情绪有比较大的关系。那在上周的时候，然后到周一的时候，那市场整体上是一个弱势，但昨天晚上呢开始在一些利好消息的刺激下，是出现了这样一个向上的这样一个进攻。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昨天晚上涨幅最大的还是这个，前面跟大家讲的比较多，瑞伟这个公司，对不对？那是抖云计算的，那它为什么在近期连续的大幅上涨？是跟本周的一个重大的这样一个合同有关系。大家可以看一下，前面跟大家有讲述过，对不对？然后在本周一的时候宣布了一个合同，大概是70亿美元的这样一个影响，大概是15年的这样一个合同，对不对？那么对它的影响是比较大的。而近期过去2年，它的业绩也是处于持续的大幅的高增长，近2个月它的涨幅是非常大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财报，是不是以每年400%倍到7倍的速度在增长，这儿又出现了这样一个70亿美元的大单，所以说呢，它的这样一个向上的这样一个动能非常的充沛。那同时呢，在前段时间，瑞银也昨天也发表了这样一个研报，说这个星际之门这样一数据中心这样一个计划，那将会给到英伟达相关的这些人工智能这些行业，或者说这些芯片公司近200亿美元的这样一个收益，这是在未来这样一个计划云基础设施对于它来讲也是一样的，有非常大的利好。还有一个呢，就是博通昨天晚上也表现的非常强势，而且近期走势呢也是非常强势，然后它也创了近期的历史新高。大家可以看一下博通，让博通之所以能够出现上涨，一方面是刚刚说到的这些消息，这个云计算这些基础设施的这些建设对这一块的这样一个需求。那同时呢，它近期也公布了它的这样一个芯片量产上市，是不是？它的这样一个芯片量产上市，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它的业绩呢将会说对未来将会出现一个大的爆发。所以对 AI 算力基础设施建设这一块有比较大的这样一个竞争力，是不是？芯片的这样一个大量的量产上市，对于近期的股价的支撑利好是比较大的。大家可以看一下历史新高了。所以这是因为英伟达、博通等这些半导体与人工智能相关的这些个股表现的比较强势，所以说把纳指呢给拉上来了近期有不少类似的这种大的利好出来，是不是？而且呢有龙头的一些涨幅非常强劲的这些个股出来，所以说呢对于市场相关的板块和大盘影响是比较大的。那么这时候很多朋友会说了，既然这个位置有那么多利好，会不会继续持续往上去走？那我个人的判断是，昨天到前2天的这一波反弹已经反弹了3天了。那3天的反弹是什么意思？3天的反弹是2小时级别的这样一个向上的时间周期，而这个位置已经反弹的差不多了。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时间周期，已经在这个位置已经到了11、12根 K 线了。然后再往上走的话，那就容易形成一个高点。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个位置出现的反弹，大概是13天，这个位置也快到了。所以说在这种状况下的话，这个指标也到了超买区了。那么今天晚上如果再继续往上冲的话，那这个时候容易出现一个冲高回落，是不是对，昨天晚上跟大家讲，可以回调沿着2小时图的5分钟这个5日均线近线是吧？基多在这个位置支撑，然后呢可以先做多。昨天晚上不能做空，那做空昨天晚上明确告诉大家，直播间告诉大家说，要做空要等到今天，
所以今天晚上如果继续往上冲的话，那么容易形成类似于上周四这个位置的走势，容易形成上周四这个位置的走势。所以今天晚上的话，大家稍微注意，这个位置只是对于近期一些消息的利好消息的一些化解，但是利空的消息还是没有去解决，是不是？川普的关税问题有没有解决？没有解决。那么川普近期发布的大而美的这个税改法案，那也是市场关注的重点。那大家如果可以去看一下，在昨天晚上的时候，马斯克严重的加纳去批评这个特朗普的这个大而美法案是一个令人非常难受的、非常让人不舒服的这种，是不是这种行为？严厉的批评了特朗普。然后以前他是得追随特朗普，是不是？然后现在呢，已经去脱离了特朗普政府，回到了这样一个公司的管理上。在这2天，然后是严厉的去批评了特朗普的这个大而美法案。那大而美法案到底是什么呢？这是他昨天晚上连发10多篇关于这样一个为什么，原因在哪里？那主要是大而美法案是什么呢？富人的减税正业，穷人的福利的顶不做。为什么这么讲呢？主要就是针对于什么？这富人去怎么样去减税的，对不对？大家可以去重点去看一下他的这样一个。当然，而且呢，在众议院已经通过了，是不是？然后后面呢可能会在参议院再继续进行进一步的看能不能进行通过，是不是？进行这样一个，这样一个，大家可以看一下，是对于这些有钱的这些富人的这些减税锦上添花。对于比如说服务员这些基层的从业人员小费多要什么关费等等这些，是不是？然后呢得有居住这些税务方面的这种地方的这样一个客观上限。当然这个是对于减税这一块。那当然市场总体上来讲的话，关注的大美法案有2个点。一个点呢是说这个法案呢将会有大概3到5万亿的，对未来几年将会有3到5万亿的债务的上涨。美国在现在是36万多亿的这样一个国债，那未来呢将继续大幅上涨。第一个关注点。那第二个关注点是什么呢？第二个关注点是这个大美法案呢它有一个神秘的条款，是不是？这个条款是什么呢？叫899条款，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那么这个899条款是什么呢？它是说我之前在视频当中有提到1到13呢，就说对于投资美股的、投资美国相关的，无论是房租还是股息，无论是投资房地产还是投资美股的，那这些呢将会出现一个加税，那最高呢可能会加到20%。对于国外资金投资美股的投资者将会有非常不利的这样一个情况出现了，是不是？以前的时候可能你是免税的，或者说只有5%、10%，对不对？那很多人是免税的，投资美股获利了赚钱了是免税的，那未来可能会提高到20%，那这个会极大的去导致很多流入到美国的热钱投资美股的这些国外资金可能会出现比较明显的这种状况，但赚钱的时候可能还稍微好一点点，当它出现亏钱的时候，或者美股不是特别好的时候，将会进行一个反制，或者说进行一个什么自我的这种负反馈。那这种情况一出现的话，那对于未来是非常不利的情况但是大而美法案这个刚刚前面讲到的，无论是川普的这一个分税贸易战，然后还是这个减税的大而美法案，然后呢近期呢都是受到市场关注，还有在6月份将会有6万多亿美元的债务到期等这些大的利空，或者说比较关注点非常高的这些事件有没有得到解决，有没有过去，有没有消化，那这一块呢还是一个很大的疑问。所以说这一块呢，大家在上涨的过程当中，我的建议是什么？还是到了前期高位、压力位、历史性高位，什么减仓、分批减仓，以这种方式来进行，好吧？然后当然具体怎么做，今天晚上来我们直播间可以跟我一起来进行交流探讨。那我同时我们来看一下一些热门个股的一些情况。英伟达昨天晚上涨幅是这些七姊妹当中表现比较好的，昨天晚上是上涨近3%，那整体上是比较强势的。今天可能还会继续往上冲一下，之后去碰上周四的这个压力位，上周四的压力位也是前面这个压力位，这个压力位还是比较重的。后来今天晚上往上冲了一下之后呢，还要再次冲高回落，大概这种情况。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如果前面有多单的，昨天晚上有做多的，可以在今天冲高的时候，在这个位置可以减仓，大概在这个143美元附近可以减仓了，这个位置，好吧？那么我们继续来看。那其实英伟达和这个博通等这些相关的芯片的个股板块是比较强势。
但是像我们看一下这个苹果和特斯拉昨天晚上表现不是特别的好，特斯拉呢昨天晚上属于出现一个冲高回落，整体是比较弱的。那这个是跟前段时间川普呢对美国汽车板块去勾勒出的，或者说要让美国的这些汽车制造商回归美国，然后产生的一些利空的影响比较大。所以说近期特斯拉的表现还是依然比较弱势，昨天冲高回落，今天会往上稍微反冲一下，然后到昨天的高点附近，那这个时候可能还会继续回落，所以今天晚上可以做空。那当然今天晚上做空的，除了特斯拉呢表现比较弱的，我们做空比较弱的，还可以多去看一下谷歌。那谷歌昨天晚上也是出现了这样一个下跌1.7%，整体表现是比较偏弱的。但今天可能会有所反弹，稍微往上反弹一下，后面呢可能也会继续往下去走。那相对来讲呢，亚马逊呢它的这样一个走势也是偏弱，这两个相对来讲难兄难弟。像谷歌下方比较强势一点的支撑位在163附近，大概这个位置。那上方的压力位呢，在五日均线大概在169附近这个位置，170附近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是短线或者日内的这样一个压力位和支撑位。如果说跌破了支撑位，继续去做空，然后呢反弹到昨天高点，或者说上方刚刚说的$169附近的压力位，可以继续做空，大家这个思路。那么我接下来看一下苹果在连续3天反弹，整体上反弹是偏弱的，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所以前段时间呢下跌的速度是比较快，但是这个位置反弹的力度呢就是比较弱的。按同样的5-6天的时间，它杀跌的速度是不是非常迅速的？而这个位置6-7天反弹时间，它只是前面下跌空间的一半左右，所以这个位置反弹的力度整体上还是偏弱的。在这种状况之下，那今天晚上如果说在晚上稍微到205左右，那我们就可以适当的去布局点空单了，那这个时候呢，上方压力位在205、206，那过了60日均线这个位置可以短线先低踩，目标呢看在昨天和前天的低点，这个位置。那进一步往下跌的话，可能就是到前期的193、94美元附近，这个位置。这是苹果近期的这样一个走势情况。那我们其他方面的话，就看一下黄金股来，也给大家来进行了解一下，来分析一下。在昨天晚上，黄金是出现了一个冲高回落，这2天呢可能会维持震荡，然后黄金股金螺丝呢在这个位置呢是近期是会出现一个震荡是去等待5日均线上来，同时呢有可能去碰向这个前面这一个大阳线的低点支撑位。那么这个支撑位呢大概是在这个位置，大概在15.2左右，15块到15块2左右，大概这个位置。留到5日均线不跌破这个大阳线的低点，就可以在这个位下方15到15.2美元附近可以去布局一点，去买一点多单带点。那么从中线的角度上来讲，未来会上破20甚至25美元。那么短线上来讲的话，它是沿着这个20日均线往上去走，所以说大家不用着急，等到回落震荡的过程当中，可以去布局一点。它的走势刚好是跟黄金是一样的，然后跟这个大盘的走势呢，然后有的时候是反过来的，所以说可以去买入一点黄金股，然后呢进行一个风险对冲也是可以的。那今天呢，在盘前的分析呢，就跟大家讲到这里，我们晚上在直播间不见不散。今天的视频就讲到这里，喜欢我视频的朋友，欢迎点赞加订阅。如果有其他的看法和疑问，可以在评论区进行讨论，我会在第一时间给您解答。